今仔拢真生活。应该自主理好，就听着伊的故事，因为伊有参与个巴黎的先知大战，过赢，嘛安尼，后来佫互上帝接去。哦，所以伊利亚故事逐个真爱讲，但是伊利亚是啥可能无人知。咱拢会欣赏哦，哇，遮车尔的先知安尼，迄规本圣经现头嘛，干那伊一个。哪有法度做甲遮尔啊，互人笑脸，互人欣赏？但是要做遮个代志，伊啊，其实伊面对真侪信仰，甲伊家己的挣扎。咱看上帝通过伊利亚去甲阿豪讲的遮个代志，遮个经历，咱拄仔所读的经文。真侪时阵，咱感觉上帝爱咱做一件代志，真好伫了解。尤其你看一张图，上帝有一日甲你讲，王美人啊，即个石头，甲你去山顶好啊，我感觉囥伫遐袂歹，你甲离去，你要甲离去。一般的人若看到即个石头，你会甲上帝讲啥？上帝啊，今日应该毋是透中昼吼，应该无头甲空去。即个要甲恁去山顶，敢有法度？我一个人要来甲恁领去山顶。上帝讲：你甲离去啦，你甲离去啦。上帝啊，我哪有当通甲离去？哪有你家己去？我无法度啦，即个代志叫别人来做。即恁山顶讲人听老笑死，哪有人会做即种戆代志？为虾米？因为遮讲的拢无对啊，徛伫咱人的角度，真正就是安尼啊。当你即张相片，你是看到有一支手伫遐转的，若无迄支手，你看无时，你安尼甲上帝问，上帝邀伊，甲上帝摆话，拢正常的啦。人嘛，咱本来就看无遮个代志，咱看就是咱家己目睭看会到的，就是即条石头要离去都无可能嘛。但是上帝讲，我要叫你做的代志，毋是你讲有可能甲无可能，是我叫你做，你就去做，这才是安那顺风嘛。咱讲一个萝卜，咱请一个，咱讲清楚来，要知影伊有听话啊无？就是我讲你就去做嘛。毋通我叫你扫一个刀甲安尼念东念西念到尾啊，涂骹嘛无扫。我叫你扫你就扫，安尼就是标准的。上帝伊讲，咱听去做，安尼就是叫顺服。上帝无咧问咱有合理啊无？所以圣经内面你看真侪无合理的。感觉违反社会，甚至有当下啊违反咱明白的信仰，安尼信仰甲咱教着是安尼的，安尼上帝叫我安尼做。顺服就是你听着啥个啥，上帝声，佮照安尼去做。所以要做一个会当听上帝顺服的话的人，真要紧就是爱晓听。第二个，爱记得分别即个声是对啥人，因为咱敢若听上帝。但是你若确定你有听着上帝甲你讲，你安那茫摇伫，照安尼去做就对。所以讲有时是挑战你的信仰，挑战你家己所想象，亲像咧过即粒石头共款，你感觉着无可能的代志。但是你若去做咧，这就是一个真水的故事，会当讲互子孙听。安那？你要信无？阿爸当初嘛甲一粒十栋的石头甲你去山顶。好可怜，你遐两支手，你我大概一粒10栋的石头拎去山顶，对啦，因为上帝咧甲我斗阵。圣经遮个伟大的先知君王，遮个人物的故事，其实嘛是安尼啦，毋是因偌厉害，毋是因偌贤，是因啊，因听上帝话去做，是上帝神，伊的大权力甲因三界直直来帮助因做成遮个事。所以咱会感觉因真伟大，其实伟大的毋是因的能力，伟大的是因愿意顺服，听上帝话去行的人有福气。咱知伫圣经所记载，即个以色列国家亚哈王的时代，其实一个是一个真无好的时代。对一个无好的时代，先知来讲是有一个真大的挑战。伊面对什么款的环境？当时的以色列国家，照咱圣经所讲，即个王啊是歹的，毋
毋是好诶王，是歹诶王，歹到啥物程度？咱知影上帝设立王时阵，若照伫约书亚记内面的记载，每一个新诶王上任诶时，拢爱做啥物代志？爱抄律法书，抄一份啊囥咧家己遐日暝会解答。王爱读律法册，才知影安怎管理国家，照上帝法度照顾教示遮个百姓，互因行伫上帝道路。总是阿拉王无，我相信伊上面可连抄都无抄。为虾米？因为伊嘛将上帝放伫边仔，伊甚至啊带迄个拜巴力的亚瑟别来做某，毋嘛做某，佮连伊的巴力神拢甲请入来，帮伊起庙，佮叫人拜，毋嘛叫人拜巴力。连亚瑟啊，就是则请入来，因为巴力是拜男性，亚瑟是拜女性，大家斗一下。所以你通发现亚哈王伊根本无心要做耶和华上帝所欢喜的王，伊敢想要做伊家己的王。大家安尼就吵，百姓敢会当无听王的命令处死？咱旧年咱咧关心迄个。同运的共款，伊要成立迄个同性的家庭。迄时阵，伫牧师界嘛有一个讨论的，若政府若真正立法成立因的家庭甲婚姻，安尼以后，咱教会嘛爱承认啊。若无承认的，就叫违法。若违法，牧师毋先家己关。你要安怎做？当你的圣经的真理教示，甲社会甚至甲律法。无相像时，你要听啥个话？伊以后面对即个困境嘛安尼连社会就是安怎淫乱的你要安怎来，拢无人甲你讲啥。你要安怎，拢无人甲你讲啊。等到你若无安怎，人会甲你讲，你若无安怎。社会是歹到即个程度啊！咱乌白来拢正常，拢对的。你若无乌白来，人讲你怪怪，甚至安怎？即个国家嘛充满邪事。逐日就有神，逐日就当拜，逐日就当淫乱，拢无人会感觉奇怪。嘛无警察来甲你讲，你安尼煽风败俗，你安尼违反律法。等到迄个警察会来甲你讲对，安尼是做得对，因为王安尼定的，王讲安尼用的。你若无来，你来参与做伙落，无你掠你来关。甚至拄着即款的国家、即款的社会、即款的风气、即款的百姓，伊要安怎做？若是你的，咱先莫讲伊要安怎做。若是你拄着即摆社会安尼，你要安尼用信用去面对即种的环境，大家拢做歹啊，你敢袂用无倒咧做？社会拢安尼啊，你敢袂用无倒咧行？若国家甚至要求你安尼做啊，你无做就违法。若你面对遮个经济有法律的、有压迫的。你要听上帝的话，还是要听王的话？这其实对咱来讲，已经有一种的精神伫个啊而这无遮简单，这毋是讲我无做无代志，是你无做就互判刑啊！你要安怎做？咱做一个基督徒若面对即种问题，袂需要即张图的，真无步啊！因你也袂当缀伊行。但是看来你若无行嘛会死的，摕你嘛无路啊，因为后壁拢崩山去啊，规个国家拢毁去啊，规个社会拢毁去啊，甚至亲情嘛拢无啊，你要回头嘛拢无啊，你行即条路嘛是无望的，要行头前你嘛无路通行，要甲跳落啊，要甲跳落吗？即摆袂输啦，叫你要照上帝话行，就是叫你甲跳落，你要跳吗？还是要回头，缀人做好啊，毋通跳落无命。但是你回头其实嘛无命。进无步，退无路，这是咱人的想法。但是你会记第一张图，要恁石头去山顶，是谁认的？是上帝认的，毋是咱认的。所以你若真正听上帝话，你真正甲跳落去，敢真正无路？敢真正跳落稳死的？其实这个。考验咱的信用，嘛考验咱的理性。你照信用来看、来行，这算是死路一条的。
这就是违反社会的、违反律法的。你爱用判刑掠去关，但是你安尼做，咱真正会死。一个听上帝话人，上帝敢有可能目睭紧紧看会法？一个听上帝话人，咱对旧约看甲始终，敢有一个互气散？上帝无出手拯救，上帝拯救。你真正甲听到上帝一定甲你救。就算你真正啦，上帝无甲你救，互你摔死咧，你嘛爱感谢主，为虾米？因为今仔日主耶稣讲的，你要参我伫龙门啊，你嘛免烦恼啊。若跳入去真正摔死啊，再个为着信用尽忠为命，在今天你要跟我在乐园，免烦恼啊。所以看即种的死，就算真正失去性命，嘛是公平的。但是你若真正活来，永远是一个见证，见证上帝在保护伊所听的百姓，特别是遐听伊的话去行的。这是上帝应允咱的，伊伫遐面对即款的社会，换倒转来，咱嘛有咱面对的问题。上帝对你讲啥物？还是你有听见上帝对你讲啥物？每一摆咱家己咧拄着问题的时阵，你敢有听见上帝对你讲啥物话？爱你安怎做？你敢有听着？还是根本就听无？哦，这是两个赞处哦。听有甲听无是两种情形。咱敢有听着上帝要甲咱讲啥物？叫咱着爱安怎做？特别咱咧拄着问题，特别伫信仰的问题，咱知安尼做对啊毋对？在伫会议中间，特别信耶稣，有人讲安尼好，有人讲安尼毋好。啊，你是要听一个好，啊听另一个毋好？一边嘛对，迄一边嘛对，因为拢信耶稣呀。啊，你要听啥？上帝安怎甲你讲？你爱听是啥？上帝安怎甲你讲？上帝通过圣经甲你讲是啥物？这是咱爱去抓牢，毋是某物人讲安怎？咱每一人领受即个信仰是圣神，就伫你咱的内面。时刻一直咧甲咱讲，上帝甲你讲啥，你爱做啥，才是对的，才是你爱去做。换转来伫咱的环境内面，新闻报的吼，就是无输写，四季拢有黑心商品吼，正七毛乌倒七毛乌，是看你乌倒即种尔，吼，食着拢袂保命啦，嘛袂长寿。当你的环境四季拢是乌心的商品时阵，你咩啊？出办事的，有嘛甲食就好啊，干拢无食。啊，是要逐项拢家己种、家己饲，衫也家己做，面粉也家己抹。哦，当你的社会若四季拢咧诈骗、互骗啊，不如共骗，袂用互骗去。哦，报复心态啊，人甲我骗，我嘛要共骗，哪有骗要互骗？你要安怎做？上帝安怎讲？当你的国家人拢贪污伊啊，贪逐个选着贪。当然，我若有权，我嘛要贪。你敢要缀咧贪？圣经敢安尼教？哦，若是你要安怎做？其实面对这个问题，咱心内拢有答案，因为上帝拢有甲咱讲着安怎做。你免问别人啊？为虾米免问别人？因为你问别人，其实是安怎？你嘛是咧找着会讲你心声的，对无？今日你若是要共贪，你也要共骗。你嘛要共乌，啊！你问即个讲毋好，啊！即我歹听。问即个，即个讲好会用的，即个安对哦，上帝讲会用。特别你若来问牧师来甲你讲的，啊！你看你看，牧师就讲会用啊。我讲对啦，你若要插牧师存办，要落地到哪久啦？哦，你是听啥个话？毋是牧师甲你讲会用的，你就真正会用的。牧师甲你讲会用，无代表你会进天堂。但是上帝若讲会用的，你才会进天堂。因为天堂毋是我判，是上帝判。所以这个人讲啥物？毋管是啥人讲出来话，你拢爱去听你心内迄个圣神的声，啥物才是对的？照对去行，毋是照啥人讲的去行。你要照迄个对去行。所以为虾米咱会鼓励啊？咱逐个人拢爱缀耶稣来行，毋是缀某物人来行。因为某物人跋倒，咱就拢全部跋倒啊。但是咱若拢缀耶稣行咧，咱的目标会清楚，咱的彼此会提醒，
嘛会当彼此来相斗相共。你看到谁已经离开即个目标时，你会甲靠转来，咱你行去耶稣遐，你行唔对伊啊。但是你内底一个人行的，伊若对，咱就全部拢唔对。为什啊？安那？敢若逐个拢坐车，敢若司机啊，有目睭尔，其他拢无目睭的。若司机困去，恁规台车就通驶落。哦，所以信用即条路虽然咱是做伙行，但是咱毋是逐个人拢目睭开起咧行，咱是爱目睭天紧紧。虽讲咱有司机，有无师有长职，咧甲咱斗相共，咧带咱，但是安那咱目睭拢爱紧紧斗看，路驶有对无？有驶有好势无？是毋是该休困啊？车顶的人有迄个爱厕所的需要无？还是巴肚遐食物件无？咱啊互相斗注意，即条路咱才会行平顺，即条路咱才袂拄着刺头，即条路咱才袂行迷路。所以咱的信仰一直咧问咱，咱敢有回应上帝对咱讲的话？上帝拢对咱讲话，咱敢有去做？咱敢有听着，才有安尼去做。啊，面对咱的环境、咱的社会、咱的国家，咱看到这个代志，上帝甲咱讲的，咱敢有去做？反倒转来伫咱的教会吼，但你若发现，好奇怪，啊，即个兄弟看起来嘛是基督教徒，啊，迄个嘛基督教徒，啥物叫基督教徒？就是信教尔啦。但是咧，上帝讲的草我无关系啦，礼拜草我无关系，奉献草我无关系，服侍草我无关系。别人安怎跟我插拢无关系，别人斗代志咱嘛共插，咱好着好。这啊，这个基督教徒。基督教徒是耶稣爱嘛？毋是嘞，耶稣死为着咱是要创造一个基督徒，是基督教徒。基督教徒就是你信教，但是无爱做照安尼行。哦，所以当你发现你的